在还没结婚以前，我在台北工作。那时候有朋友在格兰学美语，我觉得他的发音跟语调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，所以我就有在想，将来如果我结婚，或者是小孩，一定要到格兰学美语。我是一直在小孩子升小一的时候，其实最主要就是，我觉得他只要会写啵啵，就是会写注音的时候，我觉得就可以把他送到格兰来学那个英语。所以当初来学的时候，我觉得老师也真的蛮有耐心的，他就在那个黑板上面，有的时候他还写那注音符号，让就是不会写国字的小朋友，就是可以跟得上脚步。所以我觉得那时候他来学的时候，虽然学习的会比较慢一点，但是我觉得也蛮不错的。其实我的小孩啊，他在那个就是在格兰学习的整个过程，从 PA 到 P12 的时候，我都有全程的参与跟伴读。记得上第一堂课的时候，我非常的兴奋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可以全程的参与孩子的学习，然后再看到孩子学习美语的时候跟老师的那个直接互动，非常的良好。那时候我都全程的 都坐在那个后面的地方，那格兰也不错，都会就是给我们一些那个老师上课的那个教材，他会 copy 给我们，就让我们就是坐在后面可以看小朋友的一些学习状况。我的老师是 Jerry， 很有趣哦，他的中文名字跟我先生的名字是一模一样的，他叫达人，目前最夯的名字。所以 Jerry 老师他在课堂上就是交代小朋友回家的作业，我都有全程的就是参与，都有陪同他每天固定的练习，而且我还把那个之前的教材是 tape 嘛，把那个 tape 当作那个音乐来播放，尤其是在睡觉的时候，我就会让他一直听一直听，听到他睡着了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我觉得也还蛮不错的。